是吧？看里面，是吧？看上面还有你名字是吧？喜不喜欢？来，我去里面。玉兰，我们算是一起长大的，我比好多朋友都希望你过得好，真的。但你可怜可怜幽婷，这几年她过的日子真不是人能过的，我一个大男人都忍不住心疼她。昨晚你答应跟她回来以后，我可是被抓壮丁布置了一个通宵啊。玉兰，我以朋友的角度说句公道话，幽婷她真的变了。我知道了，坐了一天的车了，七宝也累了，我们该上去睡觉了。七宝，七宝，跟妈妈上去睡觉好不好？哎，兄弟，我刚才说了半天，你到底听进去了没有啊？就你这副哭丧脸，能让于兰原谅你吗？那你说我该怎么办？哎呦，你的金口可终于开了呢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兄弟，我跟你说啊，你以前真的太差了。